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又到了 Costco 每周特价商品详情介绍的时间。上周我们专题介绍了保健品，今天我们主要看看居家生活用品，其中不少商品正清仓特价，下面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精美的特鲁多陶瓷餐具，一组24件，有6个碗、6个深盘、6个浅盘和6个小碟，日常使用或者用来招待朋友都很棒。原价49块9毛9，目前优惠10元，折后39块9毛9，有效期至1月15号。凯德烟雾报警器，一组2件，采用密封锂电池供电，即使在停电期间，该警报器也能提供长达10年的持续无忧保护，让您的房屋免受烟雾和火灾的侵害。原价49块9毛9，目前优惠10元，折后39块9毛9，有效期至1月15号。妮甲专业厨房料理机，功率1200瓦，可满足所有的饮料和膳食制作需求。主搅拌杯容量2.1升，面团搅拌杯配有专属的搅拌头，一次可制作2磅的面团。另外还配有2个饮料杯，原价199块9毛9，目前优惠50元，折后149块9毛9，有效期至1月15号。妮甲6合1室内烧烤炉，容量超大，烤架可同时容纳6块牛排或者24个热狗。烤炉采用独特的烟雾控制系统，几乎无烟。烤牛排、炸薯条、烤鱼在室内都能轻松完成。原价229块9毛9，目前优惠50元，折后179块9毛9，有效期至1月29号。一款超高清有线安全监视系统，配有6个摄像头和2只硬盘，借助 4K 分辨率和彩色夜视功能，白天和黑夜都看得清清楚楚，可通过警示灯和警报器阻止不速之客。原价549块9毛9，目前优惠150元，折后399块9毛9，有效期至1月15号。这款 LED 吊灯采用黑色金属结构，无需灯泡。LED 灯像宝石一样镶嵌其中，简约而时尚，配有3种灯光模式，而且亮度可调，悬挂在餐厅或厨房都很棒。原价149块9毛9，目前优惠50元，折后99块9毛9，有效期至1月15号。一款精美的双层隔热玻璃杯套装，一组8件，采用创新的双壁结构，让杯中饮料看起来具有漂浮效果，像一件艺术品。原价39块9毛9，目前优惠7元，折后32块9毛9，有效期至1月15号。Brita 滤水壶带2个滤芯，能有效减少自来水中的铜、汞、镉等有害污染物，并减少氯的气味，将普通自来水变成更健康美味的饮用水。原价29块9毛9，目前优惠8元，折后21块9毛9，有效期至1月29号。带无线遥控功能的墙壁开关，适合安装在门厅、走廊等位置，可以让您通过遥控器方便地控制这些区域的灯，目前清仓特价14块9毛7。4英寸的 LED 面板灯，一组4个，亮度可调，功率11瓦，等效于65瓦的普通灯泡，适合安装在天花板上，目前清仓特价29块9毛7。可加热坐垫，由舒适的羊毛座套和4层舒适的缓冲垫组成，配有带可充电电池组，具有高、中、低3种温度设置，一次充电
可保持数小时的温暖，非常适合体育赛事和野外露营等活动。目前清仓特价29块9毛7。这款精美的 LED 浴室灯目前也在清仓特价，灯罩是3个乳白色的球形，安装则采用现代感十足的金色支架，目前清仓特价69块9毛7。最后继续给大家介绍几款超值的保健品，扶他林消炎止疼乳胶剂，还有独特的药物配方，可以缓解因肌肉或关节损伤而引起的疼痛，例如脚踝扭伤、肩部或背部肌肉拉伤等，加速身体的自然愈合过程。该套装原价26块9毛9，目前优惠6元，折后20块9毛9，有效期至1月15号。科克兰辅酶 Q10 肠溶软胶囊，每瓶225粒。软酶 Q10 被称为心脏的保护神，每天服用1粒，能有效降低血液中胆固醇的含量，促进血液循环，降低心绞痛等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原价44块9毛9，目前每瓶优惠10元，折后34块9毛9，有效期至1月15号。益生菌胶囊，每瓶70粒，每个胶囊含有300亿株的益生菌活性细胞，能够平衡肠道中的各种菌群，促进消化系统的健康。原价19块9毛9，目前每瓶优惠5元，折后14块9毛9，有效期至1月15号。施乐肤保湿润肤霜2件装，其专有配方有助于锁住肌肤天然水分，全天候24小时提供适度保湿，并帮助恢复保护性皮肤屏障。原价21块9毛9，目前优惠5元，折后16块9毛9，有效期至1月29号。好了，本期的 Costco 特价商品就介绍到这里，谢谢您的收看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请点击订阅并打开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看到我的及时更新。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